各位一评新闻网的读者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四号林子琪，这次要参选花莲县凤林镇民意代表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我现在是花莲县议会张俊章议长的助理。那一开始是大学毕业就做这个工作，然后接触这个工作之后，就开始学习到很多事情，然后就开始去服务民众，或是参加活动，然后甚至是做公益，就是觉得想要自己有这个能力可以去帮助到身边的人。我觉得这个是我一开始想要参选的一个想法，一个契机啦。加油了，加油！一定要当选。我会想出来选啊，或是我喜欢走这方面工作，就是因为我很喜欢跟人家面对面的去，就是去很亲近的跟他们聊天或是讲话。可能会觉得说啊，那么年轻怎么会懂政治？怎么会？其实还是遇到大部分的人都是蛮愿意给年轻人机会的，甚至会说，哎，你那么年轻，你就愿意出来服务大家，都愿意跟着我们老人家这样子走，这样子帮忙我们服务我们，这样子很好。去服务大家，就是因为每一次大家给你的反馈都是很温馨、很好的、很温暖这样子。所以就让更加坚定说我要参选到底。对对对对对。